娱乐八卦，侃港圈风云，揭秘明星背后的故事。大家好，这里是港圈日报。曾江毫无征兆地倒在了香港防疫隔离酒店里，至今死因不明。曾江的突然离世让粉丝错愕，而那个最难过的人大概就是陪在曾江身边最久，跟他最恩爱的妻子娇娇了。出事当天的4月27日，有媒体打电话给娇娇的儿媳，对方平和地表示母亲已经休息了。可事实真是如此吗？4月28号，娇娇在老公曾江离世后罕见发声。原来在得知丈夫曾江离她而去之后，她独自一个人坐在空荡荡的屋子里熬了一夜。港媒在这段报道里文字细腻，笔触哀伤，让人仿佛隔着时空就能够看见空屋中独自一人黯然伤神，思念亡夫的悲伤女子娇娇。娇娇在接受采访中表示，我一定能挺过去，人生悲欢离合的事都是常态，我应该要面对和接受，就是还需要时间。在外界看来，曾江虽然一生有三段婚姻，但是他却不是一个花心的男人，反而是一个痴情长情的男子。曾江的脾气固执霸道，甚至有些不近人情，但百炼钢化成绕指柔。在他遇到女演员兼配演员娇娇的时候，曾江所有的温柔都留给了这个他在人间最后爱的女人。他的第一任妻子是演员兰蒂，在那个屏幕尚且仍为黑白的年代，她知性典雅美丽，是公认的女神。与许多的明星夫妻一样，曾江与她的结合源于演艺的合作。他们在剧组初相遇，彼时的曾江还是海归学子，高大帅气，举止言行皆是绅士的味道。恋爱几年后他们结婚了，婚后的生活很甜蜜，两人育有一子，恩爱有加，令人羡慕。但最开始越是甜蜜，也意味着落差越大。生活几年之后，他们的矛盾逐渐暴露。曾江本是一个孤傲耿直的人，他对自己对身边人都要求苛刻，也因如此，兰蒂在演艺圈里的朋友也渐渐因为曾江的得罪而一个一个的远离。在家里，他也常常被曾江的一些不体谅的要求折磨得头皮发麻，他们开始争吵，并且越来越频繁，直到最后，就连孩子都不能成为他们婚姻的借口。他们的维系总算是在婚后10年断得一干二净。而离婚后，兰蒂再也没能得到下一段感情，便因重伤而不治身亡。曾有媒体评论曾江，他的控制欲很强，拍摄过程中连摄影师都会指点上，经常在不知不觉间流露出他自负的性格。在拍西片的时候，他经常在言谈间贬低香港演员。他曾说，香港的演员没有一个专业的，成班柴娃娃，只顾玩乐，从来不想如何改进自己。他的性格不仅仅体现在演戏方面，更多的来源于他的生活。第一段婚姻的失败并没有让他的性格有所改变，反而变本加厉。曾江的第二任妻子是专栏作家及著名模特邓巩碧，她有着令所有男人脸红的身材和颜值，又有令普通男人都望尘莫及的才华。当时追求她的人不计其数，但感情往往不是凭着一腔热血。在众多的追求者中，她偏偏看上了离异还有一子，剧中总是饰演配角的曾江。10年似乎是一个魔咒，无独有偶，曾江在与邓巩碧结婚的第10个年头，即使他们有一个女儿，依然没有坚持过去，离了婚。原因还是源于性格不合，一个才华横溢的女人和一个孤傲耿直富有个性的男人一起生活，碰撞出的火花不是浓烈的爱情，而是剧烈的争吵。两个人常常因为意见不合而争吵不休，最终这段婚姻也走向了灭亡。曾江的第三段婚姻更像是缘分的猝不及防，他的第三任妻子娇娇是著名演员与资深配音员，也是第一任妻子的闺蜜。在遇到曾江之前，娇娇有过一段婚姻。1963年，20岁的娇娇嫁给了比她大10多岁的台湾男演员黄宗迅。彼时娇娇只是一个在台湾省内影视圈里混得很一般的女演员。1966年，在香港发展的黄宗迅突然发生车祸，心急的娇娇跑到香港亲自去照顾丈夫，没想到机缘巧合，娇娇被导演张彻一眼看中，请她和王宇一起参演电影《独臂刀》，二人担当男女主角。更没想到的是，电影《独臂刀》创下了香港电影票房的奇迹，至此娇娇名声大噪。然而不幸的事情还是发生了，黄宗迅在
1976年再次发生车祸，这一次他没有逃离死神的追逐，最终撒手人寰，只留下娇娇和儿子独自在香港生活。为了能够更好的照顾孩子，正处于事业发展巅峰的娇娇放弃了大荧幕上光鲜亮丽的女演员生活，而是转做幕后配音工作，就为了有更多的时间能够陪伴儿子。娇娇与曾江相识，她一个人还带着一个儿子，其实和曾江早就认识，只是没有太多交际，或者说当初曾江还看不上娇娇，因为娇娇和闺蜜兰蒂几人经常在家里打麻将，而曾江恰好又最反感这些，所以两人的了解甚少。而真正使他们的关系实现转折的，还是两人中一次偶然的事件。有一次，曾江和娇娇恰好在同一个片场，为了不在路上堵车赶往下一个片场，曾江选择开摩托车载着娇娇一起去。也因为这一次偶然，娇娇触景伤情，在路上嚎啕大哭，或许是触发到了她内心最柔软的部分。后面的日子里，两人常常互相关心，互相照顾，擦出了爱情的火花。1994年，有两段失败婚姻的曾江与失去丈夫的娇娇在新加坡登记结婚。虽然他们并不被大众所祝福，大家都觉得曾江的脾气那么怪，肯定坚持不到最后，但娇娇还是毫不犹豫地嫁给了他。而事实是，遇到真正想呵护的人，曾江的硬脾气悄悄地变软了。婚后，他们恩爱和睦20年，曾江对妻子也是特别温柔爱护，两人相守至今，再没分离过。曾江说，娇娇是天使，是上天送给我的礼物。在没有遇到娇娇之前，我都不懂什么是爱情。现在两人在一起20多年了，偶尔也有拌嘴，但并不影响两人的感情。他们活出令人羡慕的模样。晚年，曾江游走于中国内地，接拍不同的影视剧，陪在曾江身边的都是娇娇。资深制作人甘国亮在个人社交平台晒出了一张他和曾江娇娇夫妇的合影中，我们能看到曾江的手牢牢握住了妻子娇娇的手，虽然二人的脸上爬满了皱纹，写下了岁月的痕迹，但夫妻俩面对镜头时笑意盈盈，一副岁月静好的平和。这样的温暖场景不止发生过一次，彼时娇娇凭借电影《窃听风云二》拿下长春国际电影节最佳女配角的时候，陪着娇娇走在电影节星光红毯上的就是曾江，夫妻俩携手一路相伴，在红毯上一起面对镜头，彼此握着的手从来不舍得分开。娇娇的个性强而不悍，外表看似百般温柔，骨子里坚强又有原则，而有原则这一点恰好跟曾江的三观非常合。婚后曾江和娇娇因为年龄问题就没有再要孩子，让人欣慰的是，曾江的女儿曾慕雪和娇娇的儿子二人毫无血缘关系，却成为了非常好的朋友，一家人经常在一起聚会。在得知曾江离世后，男演员吴彦祖发文表示，自己的亲生父亲离开之后，没想到他在荧幕上的第一个父亲曾江也走了。吴彦祖的言语之间满是哀伤，对吴彦祖而言，曾江是他在荧幕上的父亲，娇娇就是他在电影里的母亲。二人在电影《窃听风云二》中演了一段感人的母子情，吴彦祖和娇娇从整个人的气质、相貌，甚至鼻子侧面的形状上都非常相像，这让不少网友直呼他们就是荧幕上的天生的母子档。其实曾江在和第二任妻子邓巩碧离婚后，还有女儿做纽带让彼此保持来往。2018年曾江的女儿曾慕雪出嫁，曾江带着娇娇出席女儿的婚礼，一家人在海边度假，关系融洽。对于前夫离世，邓巩碧也是相当难过，毕竟曾经是夫妻一场，如今又是朋友。而女儿曾慕雪表示，在曾江离世之前，父女俩一直保持联系，隔离期间都有通电话，她不认为父亲身体有什么大问题，一直都很精神，所以放心让父亲出国散心。对于曾江的骤然离世，曾慕雪还挺平常心与乐观的，他直言父亲虽然走得突然，但也是一种福气，没痛苦，而自己也用不着看到他不开心的样子。在曾江生前，与他感情最好的亲人除了妻子、女儿外，还有外甥女王新平。曾江的妹妹林翠育有3个女儿，只有王新平与曾江的关系最好。王新平常年居住在香港，与曾江住得近，所以隔三差五都会去探望曾江，就连结婚纪念日都要与曾江夫妇同庆祝，可见旧生之间的感情有多好。对于王新平而言，他近期可谓是接连受创，父亲王宇才离世不久，
他还在台北为父亲办后事。如今与之感情极好的舅舅也离世了，他分身乏术，只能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了一张曾江的旧照以此悼念。如今曾江驾鹤西去，独留娇娇守在空屋一夜未眠，夫妻俩天人永隔，曾经温暖牵着手，曾经的那份默契和温柔永远停止在了这一刻。人生终有一别，或早或晚，我们要做的就是珍惜与爱的人在一起的每一刻，在该告别的时候也要学会和爱人说告别。那么今天我们就聊到这里了，请您点赞订阅加转发，让我每日准时为你播报明星的趣闻趣事，我们明日不见不散。